我们会吹那个铁达尼号的那个走音版。真的假的？我要听，快来！你们最后会唱歌还会干嘛？我们还会模仿乐器。模仿哪些？来，你会吗？来，你先示范。好，口簧琴。这什么琴？口簧琴。口簧琴。对，就是那个原住民的那个口簧琴。哦，下一位。我们会吹那个铁达尼号的那个走音版。真的假的？我要听，快来！来个我们的鼓手，你会模仿鼓声是吗？对，那现场来一段呗。来一段呗。好顶了。所以你们平常合唱团的表演都会模仿一些乐器，是不是？有些歌曲会，大部分的话，我们最主要还是以人声为主。哦，除了乐器之外，你们还会模仿什么声音？刚刚有人跟我说他会帮我发情。我们也会像动物的叫声一样。来，谁先来？动物叫声。听说你会模仿羊叫声，来一段。有点像啊，蛮可爱的。听说你会模仿鸟叫声，对，来现场来一段。有，我现在在声。文老师，你的团员都是这么的多才多艺吗？对，而且相当失控。请问方宇人生乐团，找我们见面。